接下来我会做一张音效卡给大家看一下哦。这个做一张音效卡其实很花时间，非常非常花时间。所以如果你要找我客制化，为什么我客制化的价格会定很高？是因为我为了要重新写你的音效卡的程式，然后有些配置我可能要重新配过。那当然就是我当然希望就是说我定的那个价格是鼓励你自己去做一张。OK， 好，那我们就来一步一步讲解怎么做一张音效卡啦。好，首先音效卡上面呢，我们在第一个制作步骤上面会先做那电晶体焊接。好，我这边选用的电晶体也是一样贴片式的。如果你是用传统电晶体，就是一般的那个 DIP 封装电晶体，会长这样，这么大一颗就这么大。哦，你想象一下，就是我在这上面如果要插个9颗，会是什么样的光景？所以当然我们不能这样做嘛，我们就只能做这样这么小。来，在这里，那跟刚好我桌上一只蚂蚁跟它一样大。哦，真的，这不是它是怎么跑进来 ？OK， 好，就只有这么大，很小，非常非常小，所以我们要把它焊接9颗，焊接在这上面。好，那我们准备来焊接了。一开始我焊接的时候，我先介绍一下我自己的焊接设备啊。这个是我的焊枪，这是我蛮常用的。有些做电子公司的人应该对这个头不陌生。这个是刀头，那我才蛮常用的，因为有的时候不小心焊错了，我把它解焊下来，你用那种圆锥头的，像这样子，这种会有点。就是会卡的卡住了，所以我就会用刀头去把它剥下来。刀头对我来讲比较方便。好，然后我先讲啊，就是它其实没有那么好操作，只是刀头没那么好驾驭，所以如果你真的想要换的话，三思一点了。好，那原则上在焊接的时候，就是慢慢一个一个先焊它的。因为它总共有3个点，每一个电晶体都有3个点，那我都会先焊这个它的头一个点的地方，好了以后再拿夹子一个一个慢慢夹上去。这个过程要极度有耐心。OK， 像这样。一个个把它摆上去，然后那我们就快转一下啦。好，看得有点丑。就是大概就是这样，这个是上面的电晶体全部都是一样的，我把它全部焊上去。然后电晶体焊完了以后，我们接下来就知道焊前面的排线。然后排线呢，我们要处理成这个样子，这是排线，我们叫它彩虹排线哦。排线要把它处理成这样子，一条一条把它处理这样子。那我这边就不偷懒，我们就直接处理这个排线。排线要先剥皮啊。那剥皮的时候，很多人都不知道要用什么东西剥皮，尤其是我遇到很多喜欢做光剑的人，他们其实也没有不得其门而入。然后我这边介绍另外一个工具给大家。OK， 就是这支剥线钳啦。这支剥线钳我都喜欢拿来剥排线用的。然后排线剥完了以后，你那个头一定要先处理过。为什么要处理头呢？是因为怕那排线的那个，它一剥开了以后，它里面的电线开始岔开了，那就不好使用了。所以我们就先剥皮，像这样加下去，然后这样子剥开，这样子 ，OK。好了以后，马上拿来沾吸油，然后赶快上漆。OK， 那另外一边也是一样，就是剥个皮。
再吸油，然后处理，上洗。OK， 好了。好了以后，接下来就是拿剪刀先把这个排线剪开，因为我们的这个我自己做的转接板，它中间的孔隙有点大，所以还是要把它剪开。孔隙大的原因是因为为了要方便我自己好焊接啦。如果它的孔隙很小的时候，焊接起来就会相对痛苦很多，所以我都会把它做得很大。另外一边也是一样，另外一边是要接 USB 3.0的头，待会儿会跟大家讲一下我选择 USB 的原因是什么。OK， 好，好，像这样，然后好了以后，就是在这边这有整排的那个电晶体延伸上来这个洞了，整排我们把它插上去。的时候插完了以后折起来，确保每一个都有下去，然后拿自动夹把它夹起来，夹着，然后准备焊接。那焊接当然就是把这边全部焊起来。好，完成。那这样，好，接下来就是要做后面的电源线跟喇叭线。电源线、喇叭线要按照顺序排好，才有办法做，要不然，反正其实是没关系啊，只是我们要自己要记得说，到底是哪一条线是给什么东西用的。例如说，如果像我现在这样装，负极一定我是黑色的，然后正极用红色的。可是如果你做其他颜色或者做装颠倒，你就要记得你的正极是哪一条颜色线。然后到时候搞错了以后，把电源接上去以后，当然会有一些问题啊。好，一样哦，转过来接。好，电源线这边，然后再就是开关电线啊。开关电线一样哦，把它插上去。这样子，整个转接板上面的电线，只要是电线部分，我们通通都完成了。完成了以后，最后一个小步骤就是把这个比较长的凸出来这些通通把它剪掉。好，修剪完毕，就是这样，那就要进行下一个步骤啦。好，我们下一个步骤是上排针。上排针的时候，要先做一件事情，就是当然是把排针分开来，再简单不过。然后排针分开，我的习惯就会用这种斜口钳。这个斜口钳很特殊，上面有一个软橡胶，它会帮我把东西夹住，所以它不大会喷啊。
这样子我就不用再用手把它捏着，然后怕它喷走了，因为我一根一根这样剪，要剪的这么小根。OK， 我们先剪这样。好，剪完了以后，我们就要准备用这个当做我们的字距，来把它的针脚排上去。像这样，一根一根排上去。好，因为上面这个位置是给这个声音扩大用的，所以就把它放上去，放上去。那因为我等一下要拆下来，所以我在焊接的时候我会用这个顶着，这样子它就不会掉下来。然后拿自动夹把它夹着，翻到背面。一样把它排针脚全部都焊接起来。好，这样焊接好了以后，就可以把这个晶片拆下来，然后把后面的脚一样剪短一点。好，这样。上面这边，好了以后，接下来我们就要放上一些我们比较有在用的元件，例如说像感应挥舞用的这个滚珠开关。以前我是用震动开关啊，后来因为发现震动开关的品质没有办法很稳定哦，所以我还是回头使用这种滚珠开关。坦白讲，我自己个人对滚珠开关的满意度算是不高啦，我觉得还有更新的空间。对，未来如果有想到新的方法的话，再把它解决掉。好，接下来就是滚珠开关放上去，放上去了以后折过来。好，像这样，把折到这里，然后一样哦，自动夹着，要让它跳起来，接起来。好，焊接好了以后，接下来就是另外一个感应敲击的。感应敲击，这边感应敲击的，我会比较会做一件事情，像这里，它现在的脚被我剪得非常非常短，所以我会把它延长，再来做。好，来，接下来我们要把它这边这个脚延长，延长的方法会像这样，在这上面点一下。然后抓一根铜线过来，这样太多了。那当然不是延这么长的，这个太长了。主要是因为我要好折弯，把它折弯。折弯了以后再把它剪掉，多的剪掉以后，这样我们就比较方便弄上去啦。你可能画面上看不到，就是因为它这个做工都很细，所以我没有办法让摄影设备就是很清楚的呈现给大家。我尽量，好不好？尽量 ，OK。好，像这样夹好，这样一样哦。它背面一样啊，就是焊接好以后，它的脚会凸出来非常非常多，但一样我们都要把它剪掉，把它剪平，这样子才不会影响到后面主机板开上去的时候的位置。好，然后再来就是这个另外一边的排针，把它上上去。另外一边的排针就简单多了。对，另外一边排针，把它剪好以后压上来。好
了以后，我们要拿一块主机板，空的主机板来把它压上去。这是里面没有写程式的主机板，然后我们先把它放上去，这样。好，这样把它压着，这样让它的脚不会往下掉。好了以后，我们再一样夹住，再把其他穿过去的那个针脚全部都焊接起来。好，这样完成了。这样拿下来，拿下来以后，当然确认都每一个焊接点都 OK， 没有连在一起了以后，我们就把最上面这一块把它盖上去了。好，这块盖上去以后，就是焊接，把它焊接起来。然后放这里就放这里。好，上面这些都焊接好了以后，一样把它的脚剪短。好，原则上这边的转接板的模组这边就算好了，然后进行下一个步骤咯。好，接下来我要进行的步骤是前面接这个 USB 头，然后还有后面接这个可以接那个尾盖的那个端子头。然后进行这个步骤的时候，要借助这个工具，这是我的万向弧钳。我自己也不知道去哪里找到这个，我觉得还蛮方便。好几年前买的，然后买到自己都忘记。有比较小一点的啦，但是因为我觉得这个东西用不坏嘛，就是继续用。好，这是 USB 3.0。我讲一下为什么我要取用这个。因为一般的，如果我的假设是说，如果你已经买过其他家的光剑，比如说马可多大师的啊，或者是其他家的光子独角兽啊，还有脑力工坊的。他们的光剑只要是可拆式的头，他们都会用一种叫航空头的东西。我为什么不用那个航空头呢？是我想要走一个比较更小巧的一个路线，结果没想到我找了很久就找不大到，就突然想到，USB 3.0有一个这样的特色就是它这边是4个接点，然后它背面是5个接点，它总共有9个接点。刚刚好符合我的要求，因为我的排线设计基本上就是8条。如果你是 RGB 的话，就是可以变色键，那就要9条，就刚刚好是符合我要的数字。所以我就想说，好，那我就用这个，一路用到现在了。当然我现在更进一步，我还有我自己的新的构思就是我想要用 Type C 的接头，可是我又怕电流承载不住所以我现在还在想要怎么做。好。就不多说，我们再处理这个头了。处理这个头，我的焊接习惯一律都是先把我要焊接的东西先上一点点漆上去。那为什么要这样呢？因为我们的锡线里面有那个焊油，有助焊剂。那如果我们让它粘在我们的焊浆上面粘太久，它会像刚才各位看到那冒烟，那个就是助焊剂被烧掉的模样那它被蒸发光了以后，你要焊接就很难焊接。所以我都会先在这上面先涂，然后另外一端像刚才我已经处理好这个头，我就不用再涂了。这样子我就只要这样压上去就可以了。把这个动画压上去，这样子我就可以把我要的电线焊接在上面。这样子焊接方法比较方便省事啦，可能步骤会多一点，但是因为它步骤很小。你可以很快速完成，就不会在那边弄很久，导致你的要被焊接物品烧坏。好，可以。好，这样正反两边都完成了。好，那另外一端呢？好，另外一端这个要先把线理齐就是先把线理齐，然后把参差不齐的头把它一次剪平，剪完了以后再来一样拨线钳拿来一次拨，拨完了处理线头，这样不要让它岔开。好了以后，我们就准备要接后面的啦。接后面，它的那个端子呢长这样，
各位看一下这个端子长这样。然后这个端子有个问题，这个白色这部分是塑胶的，所以我等一下如果拿那个烙铁或焊枪，我直接触上去的话，这个针会发热，结果就把这个连接处这里融化，这个针就会摇晃，就是这样。所以你有看到我现在左手已经抓了一个，我左手已经抓了一个它的接头，我都会先这样子把它接上去。这个时候如果我不小心把它弄到过热，这个头融化，只要在没有损伤太多情况之下，后面这一个接头会帮我抓住前面这个针，固定好那个位置。等到它完全冷却下来，这个塑胶它也硬掉了，那这样子我再把它拔出来，这个头就不会坏掉。我时常看到很多人焊接就是焊到这个头坏掉烂掉，我觉得这是有点可惜啊。就是说实在，方法其实很多种，这跟个人可以自己想到的，我自己想到的就是这种方法。然后一样焊接之前，我们就先把这些针全部都先上一点锡上去。好了以后，接下来就是把这个排线拿来。好，这样子就完成了。等到它冷却下来，等一下我还会再做一个用热熔胶包覆它的动作。那我们先去处理这个主机板。好，处理主机板呢，我已经把那个程式烧入在里面了。这种主机板跟这个不一样的地方在于说，这种主机板只能一次性烧入，所以它没办法重复读写一些资料进去，这个才可以。但是这个因为体积太大了，我塞不进去键柄里面，我也没办法给大家自己去更改里面的东西，所以就比较不好意思。我目前的开发能力就到这里。那未来会不会走那个路线呢？有考虑，但是说实在，那个成本预算增加的非常非常多，所以会想要更换这种音效的客群，毕竟占少数啦。那我都会直接推荐，你就直接到国外去买就行了。坦白讲，其实如果你认真学一些电子控制系统，你有办法自己制造出来，那个其实是，说穿了，其实就很简单啦。好，那废话不多说，我就把这个装上去啦。主机板装上去以后，比较麻烦是它那么多支针脚要焊接然后我们就一个快转让它过去吧。好，主体已经完成了，全部焊接好了。接下来我们就是把这个头缝起来，以免等一下我们在做测试的时候就直接把它拉断了。然后我会先做的是后面这边我会先做起来，因为这边比较不麻烦啦。如果真的不小心焊错了，就直接把它剪掉，重来一遍，就这样就行了。USB 头那边的那个等一下再说。好，就这样。那就放给它凉啦。好，差不多等它凉了以后，接下来就是我们先测试这个。当然，这个就是你跟我买材料包一店里面会有东西，这个之后我再跟大家讲这一颗我是怎么做出来的。好，把它接上去，然后。这个是我测试用的灯条它里面的主要结构跟那个一般光键的那个键阵的部分是一样，只是我用每一串，总共有分7串，然后每一串就是用1颗 LED 来取代，看哪一颗没有亮就知道了。然后再来的是把开关接上去，好，来启动看看，我把灯关一下。OK， 好，启动了以后，当然就是要听听看
挥舞的声音有没有出现啊？然后再来就是敲击的音效也要在，然后再来就是关静音长按，关静音以后当然就是开关机有没有正确，这是关静音，然后再来就是回复 ，OK， 不小心按到，好，回复以后一样开关机有没有确实 OK 有，然后天使眼有没有亮？这些都是要测试够彻底的。再来还有另外一个我现在附加的功能，就是它的对峙系统，对峙有没有启动？OK 有，好，那就没问题啦。好，没问题以后，当然最后面这个。用胶带把这个封起来，封完以后再来这边也要封起来，因为这边如果不封的话，会有些人会不小心把这边的电线扯断，所以这边也要把它粘起来，这样子确保大家在 DIY 的时候不会把电线拉断。OK， 好，然后我们就把它。电源拆掉，放冷却，等一下就来剪角，然后包膜，这样子就整个音效卡就完成了。好，冷却完毕了，那我们接下来就把它的角全部剪下来啦。好，剪完，然后再来就是热缩套，热缩套要用热风枪去把它吹起来，那这样子整个音效卡就完成了。好 ，OK， 就是这样。之后有机会再跟你们介绍其他部位的，或者是如果大家反应还不错的话，我可能还会拿其他家厂商的音效卡来给各位看一下。好，那就这样了。